你听说过吗？咳嗽的人，有人会炖鳄鱼肉来吃，说能补肺止咳。那这到底是传说，还是有点道理？从传统文化角度看，鳄鱼肉性平，入肺经，有补肺益气的说法，尤其适合久咳、虚喘的人。民间会用它配川贝、陈皮炖汤，润肺又暖胃。但从科学上讲，鳄鱼肉的特别之处其实是高蛋白、低脂肪，还有钾、锌等微量元素。这些营养能帮身体修复呼吸道黏膜，增强免疫力，但不能直接杀病毒或细菌。所以如果是感冒初期、急性炎症，吃鳄鱼肉不会立刻止咳，它更像是康复期的补兵，不是战场上的先锋。想要止咳，记得先对症治疗。想养肺，鳄鱼肉是个选择，但鸡肉、鱼肉同样能做到7-8成的效果。